分腿反掏，分反掏180，分腿特卡切夫。两个一组的转体之后接分腿，哎呀，分腿叶哥掉下器械，教练本来想拖他一把的，但是没有接住。还好还好，没有什么事儿。嗯。原因这也可能是，这个这几天一直是连续作战。对。玲玲在北京奥运会上除了高低杠没有上，其他项目三项都上了。下了，哇哦，下的时候也没有站住啊。看一下这个吊杠的动作，哇，教练还差一点踩到他，可能跟个人状态有关系。我觉得昨天在比赛的时候，他的精神好像就不是那么的兴奋。好，来看一下我们的贴吧网友留言。玲玲的高低杠，12.25分，他完成分只有5.925。广东队的骆佩如。Park 空翻，他两个换杠，一个 D 组，一个 B 组，大一环180，零转180，他刚才是个 E 组的转体，扭反掏。零转 D 转。完了以后做的是一个马分腿的马卡洛夫，后置两多下，完成的不错。转体有三个是 E 组，然后还有一个是 E， 其中的有 EED 的连接加0.4，换杠有 D 组。洛佩如14.250，朱思燕高低杠，两次一组软体接 D 组空翻，加0.4 ，D 组的换杠，倒立的位置不好，还可以。后来两个分正掏，然后分正掏弧形换到高杠，后是两只下，就是在低杠倒立的时候有点没有控制好，其他还可以，不是特别难。自己很不满意啊。握法分为正握、反握、扭握。正握就是你可以比划一下，就是两个大拇指朝里这样握住一个。看一下安徽队庄锦玲的高低杠，迈的小碎步就上去了。并掏360，帕克空翻，
定涛登杠弧形去到高杠，带环180。感觉到，赶紧看看没事了没？他摔下来的时候，好像硌着那个高低杠的旁边的那个器械。哦，好像很痛。那赶紧的抱下场去。他不是直接摔到垫子上，看他第二次转体，哦，他没有撑住，没有撑住，他掉下来以后，旁边你看正好硌在旁边那个斜杠上，硌在旁边了。对对对，你看，哎呀，膝盖就小腿这骨头这儿，嗯，好痛的哎。哎，这种时候其实真的教练并不能完全的，没有那么快能够反应过去。对，因为一般情况都是直接往垂直掉，没有说斜着掉的。但这个身体产生了这个偏斜，他好像是想往旁边抓一下这样。对，然后赶紧看是小腿骨，紧急包扎先给他固定。哎呦，好痛哦！哎呦，看小姑娘都哭了。体操比赛啊，每次你看这地方就觉得特别揪心，特别疼。他有那个垫子还好点，他直接刻在那个铁杠子上啊。对，这力量多大呀！对，而且是正好是骨头。希望他有夹板夹上，可别对，赶紧送。救护，哭得好心疼。我眼泪都快下来了，哼，真的好心疼哦。好，来看杨金南的体操。分正涛后跃至高杠，他和空翻的换杠，一次 B 组的换杠，平稳的度过了两次 E 组的转体，接 D 组的空翻，这就是刚才庄景玲在完成第二个 E 组转体的时候失手了。零转180，又一次一组的转体，现在把这个危险的高难动作都度过了，很好，干净利落的。嗯，看他自己都觉得，嗯，这让我的心也是啊，放下，别让出什么意外。因为前面出了意外，后面他上场时间有变化，而且上场以后你还在场上再等一会儿，所以刚才我看到他做这个一组转体的时候，嗯，之前可能都会稍微要。明显的要让自己镇静下来去做。这次我们看到很多做 EED 的连接，就是中国现在女子的编排，高低杠的编排。姚金南十四，黄慧丹，高低杠。定涛360，分正涛后跃至高杠，帕克去低杠，然后分正涛180回到高杠上，定涛180，臂转接并腿的叶转，刚才是个一组的转体，嗯，翻身旋下。它的特点就是它没有，转体，它是两个E组，但是它有这个高难度的换杠。它的编排还是跟其他的前面几个选手不是特别一样。嗯，有些许不同。一会儿我们看它的那个男的换杠，分涛这个地方转180。慢动作够慢的，就是这种超慢的慢动作。嗯，每年的大赛都会派你去，世锦赛呀，还有奥运会都会派你去。黄慧丹14.70排第二，那何鲁星这边要上场了。
你看他这场两个翼的空翻，然后翼的、两个翼的转体，一个翼的空翻，然后一个地的空翻，要难度有难度，他是空翻接空翻，这个世界级的和国内级的比例差距其实还真的是蛮大的，他只要坐下来金牌就是他了。嗯，虽然动了一小步下法、但基本上也可以说是秒杀了，这是他难度摆在那儿，在对何可欣的动作就是在世界锦标赛上这一套、只要他自己不出问题，基本上就是比完了金牌就是他的。嗯，没有人可以去，他难度摆在那儿在，这也三个翼一个地的连接，而且他是空翻接空翻的两次，你看他是并腿叶个再接帕克空翻，这飞行也属于就是换杠属于飞行，等于他是飞行接飞行。现在女子的高低杠也是鼓励这种连接，你看他的姿态，并腿绷脚尖儿，很从容的抓杠。我记得在他刚练出这套的时候，表演男选手看的都觉得这女孩太强了，太强势了。嗯，他这套动作用了也是有几年了，但是到现在为止，好像都没有人谁的国际上选手能够难度上能超他的。所以就是你单，如果你真是一个单项选手，那你就要把自己练得你强的，别人望尘莫及。对，就要这样的话，不可思议。对，这样的话你每。谭思欣的高低杠。零转180，分腿的特卡切夫。嗯，分反掏，异地的连接，帕克空翻，前两个下。嗯，不错，你看女子项目吧，她裁判都是女性，但是教练呢是有男性也有女性，因为有的时候呢是需要力量，所以光是女教练还不行。这套动作并不是他自己能够做到的最好的，还是有一点地方，这种几率很低。韩思欣第5名。